的咳嗽要怎么样去做这改善？有没有什么样的方式可以去选择？就是疫后的咳嗽，中医看咳嗽的话，还是会根据患者本身，利用视诊，然后去判断患者本身的那个营养虚实，然后去做开药处方这样子。那我们今天有去讲到这个针灸跟雷射，它是一个什么样的治疗方式，然后有什么样的好处？雷射它就是用那个低强度的那个雷射，然后去刺激穴道，让就是给穴道能量，让它发挥作用。对，那我们也会配合耳穴来达到一个快速有效的缓解的效果。那我们今天也有做这个茶饮，是不是？对，是。它是要怎么样去使用？那个就是茶饮的部分是选择比较平和，然后就是党参的话，它是有补气，然后改善营养不良啊，然后还有疲倦的作用。然后百合的话，它是有一个润肺止咳的效果，那它同时又有点清新，然后缓解焦躁情绪的效果。那因为它们两个都是比较平和的药材，所以就是民众如果不要过度使用的话，它是有提升免疫力，然后又放松的效果。那但是建议患者就是民众如果有不舒服，还是要到医院去看医生。像说确诊之后的这个咳嗽，为什么这么难治啊？为什么？就是大部分是跟患者本身的体质，或者是他确诊当下，或者是确诊后又忙碌啊、劳累这些，然后就是都会影响到他的复原。对，那另外就是香港中文大学也有研究显示说，其实新冠病毒它会就是影响我们肠道的菌丛，然后甚至长达1年。那一些就是后遗症比较严重的患者，他的肠道菌丛就是会有混乱，然后多样性减少，那好菌下降的情形，那这些也都会影响到一些发炎物质或是神经症状的缓解。OK， 好，谢谢。的话，中医是诊疗方式，然后来判断说，患者是原本感染这个外形没有解除，还是说他原本体质有一些营养虚实偏盛的问题，然后我们会依据这样子来做开药跟治疗。那在治疗上有可以比较根治的吗？还是说有针灸什么之类的？就是一般是大部分开药，然后也有可以配合针灸。怎么样去调理啦？或者说平常患者大概要注意哪一些日常生活必须要去做调整的地方？就是久咳的话，就是我们会看它是不是有很常见，就是比如说鼻涕倒流啊，或者是胃食道逆流产生一些慢性咽喉炎，或者是看它有没有一些过敏的状况。那当然也有一部分患者是就是感染以后还没有好，像就是确诊以后长新冠，就是咳嗽的发生。久咳的发生率也是很高的。对，那因为中医就是典籍里面有说五脏六腑皆令人咳，就是我们在判断的时候，我们是会从它是呼吸道上下呼吸道，然后有没有过敏啊，或者是感染，然后或者是看它的消化的状况。对，然后或者是看他原本的体力，因为中医就是认为肾主纳气嘛，对，那就是有一些气虚的患者，他也会有一个就是呼多吸少的那种咳喘的状况。然后另外就是像心肝的方面，就是一些比较焦虑啊或者失眠的患者，其实他也蛮容易就是产生一些像胃食道逆流啊，然后或者是就是神经比较敏感的情形。对，那就是所以中医就是会整体，然后配合视诊来做一个判断。鼻涕倒流啊、胃食道逆流那些，对，还是要针对症状先去治疗。对，
然后我们也会判断说，比如说他感染以后残余的话，我们如果觉得他还有一些表型没有减掉的话，我们还是会开一些就是疏风解表一样。那有句话，有一句俗语说呢，师傅难抓漏，医师怕是咳的这个怕致嗽的这个谚语，那表示医师治疗咳嗽呢，就像土水师傅抓漏一样这么的困难。那其实咳嗽呢比较难治，是因为它咳嗽的病机千变万化，如果能对症下药，标本兼治，不仅能治疗咳嗽，还能增强体力。那此外呢，就是久咳也有可能就是发展成气喘、慢性肺炎等慢性的呼吸道疾病，甚至有可能就是根本的原因就是肺癌啊这些比较凶险的疾病。所以如果治疗咳嗽的话，就是要及时治疗，千万不可以轻忽哦。那接下来详细的内容，我们就有请我们的中医部的梁佑尔梁医师来，我们就说明，有请梁医师。那前面先举一个案例，它其实就是所谓有长新冠的状况。那他是一个45岁郭先生，他就是确诊以后就一直反复，他说会喉咙痛、咳嗽。那他本身有肠燥症跟甲状腺的病史，那而且他确诊后还有就是比较容易心悸啊，伴随血压飙高的状况。那他会来到我的门诊，是因为他3周前他觉得有小感冒的状况，然后但是虽然发烧跟喉咙的症状都解除，但他还是一直咳嗽，而且已经3周了，那他觉得蛮困扰。那咳嗽的表现是，就是他讲话的时候会诱发一阵干咳啊，会觉得喉咙痒痒的，偶尔有一点痰这样，但是他其实不会有呼吸困难啊、胸闷喘这些状况，睡觉的时候也不会咳嗽，所以就是诊断上就是我判断他还是一个上呼吸道，就是可能确诊后那个发炎啊、黏膜受损的状况还没有痊愈，然后就是导致的一个慢性咳嗽，然后加上他本身有一点就是中医里面，因为他比较个性比较急躁，然后焦虑这样，然后又就是长期失眠，就是有中医的气郁化或者气息。对，那第一个礼拜我是先给他一些清热解毒，然后宣肺的药。那基本上他是说吃2天以后咳嗽就好很多这样子。对，那吃2周以后基本上已经好7-8成以上。对，那就是从2020年开始，其实就是很多咳嗽啊，确诊以后咳嗽的患者来到门诊。对，那就是尤其是后续这个慢慢越来越多一些长新冠的患者出现，那香港的中文大学研究团队他们去分析那个确诊后有长新冠症状的患者，发现他们肠道内的菌丛就是在1年后都还是呈现一个紊乱的状况，就是那个多样性啊，还有丰富性下降，那坏菌的比例是增加的，好菌比较少。对，那这样也会影响到一些就是炎性物质啊，还有一些神经症状的缓解，可能是导致后遗症发生的其中一个因素的。对，那就是右边这个是目前统计，就是一些比较常见的就是后遗症的症状。虽然说后遗症就是那个新冠这个病对全身多器官都会有影响。那目前为止已经有500多种的后遗症，但比较常见的就是右边的这边。对，那就是咳嗽的话，就是也是很大的比例，就是大概2-3成的患者，他甚至可能会维持2到3个月或以上。然后关于一些新冠后遗症，其实就是除了咳嗽以外，也是还有很多其他的状况，我们在门诊也会遇到。那基本上因为确诊以后激起人体一个很强烈的免疫反应，那事后就是患者都会有一点气虚，或者是有一些虚的状况，所以我们很多的后遗症基本上还是就是会以就是缓解发炎啊，还有补虚的这个治疗为主。那就是中医之
治疗咳嗽的话，就是我们的古老的一个经典《黄帝内经》里面就有说到，就是五脏六腑都让人咳这样。对，那我们就是除了看它是不是有一个上下呼吸道有过敏啊，还是感染还没有解除的情形以外，就是我们还会去注意说脾跟肾，就是肺脾肾是我们临床上比较特别会注重的，因为我们认为它跟呼吸的这个吐纳，然后还有一些水液的代谢啊、痰湿的生成，这个都很有关系。对，所以患者平常消化的情形，是不是他就是喜欢吃一些肥甘厚味啊、重口味、吃冰啊，这些都可能会导致有一些痰湿。然后或就是另外就是有一些久咳肺虚的患者，我们也会用就是补脾的方式，因为就是根据中医五行相生啊，就是有一个补土生金，就是从那个补就是消化，然后来帮助肺气的这个作用，这是我们很常用的一个方式。然后另外我们也很强调患者平常的体力的状况，因为我们认为肾主纳气，就是一些年纪大或是平常比较疲惫啊，或是久病的患者，他的咳嗽可能是有这个肾虚的情形，那他可能会有一个呼多稀少，就是他会觉得呼吸困难啊的状况，然后或是走路稍微动就喘的情形，这个我们都会认为有需要去补肾这样。那另外就是关于情绪跟睡眠的部分，就是现代人他就是压力大啊，或是一些长期失眠的患者，也容易有一个气郁然后有火的状况，就是可能会导致胃食道逆流或是一些神经比较亢奋的情形，也是会导致咳嗽或是一阵很剧烈的咳嗽这样子。对，那所以这个患者就是虽然他吃了第1个礼拜就缓解蛮多，但后续的话，因为他原本就是有一个甲状腺可能有点确诊会有点自律神经失调的状况，所以就是除了用药，后续就是开一些比较疏肝啊、清热的药以外，就是配合雷射针灸，对，来调整他的一些经络能量，然后达到一个消炎。然后另外还有针对一些比较放松的穴位，来舒缓它的那个就是内分泌跟神经都偏亢的这个情形。因为它雷射针灸它其实是用那个就是低强度的雷射，然后就是它去打就是刺激穴位来发挥穴道的作用。然后此外，就是因为组织细胞的粒线体吸收这个远红外光以后，它就是会产生就是促进它产生更多的细胞能量 ATP 啊，还会产生一些一氧化氮跟活性氧化物质这些，然后让局部有一个促进循环，然后还有就是消炎抗发炎的效果。对，那就是近20年，就是越来越多研究是在这个能量远红外光这个能量医学的部分，然后主要是就是研究关于它一些消炎再生啊，还有一些消肿、促进循环的这些止痛的这些效果。对，那就是中医很注重就是治胃病或者是一个预防保健的观念，就是我们会为教患者，就是尤其一些我们觉得他比较虚弱的患者，要注意保暖然后还有饮食作息正常，就是来培养那个元气以外，就是我们可以配合一些穴道按摩或是针灸，还有茶饮的部分。对，那中医的经络概念就是肺跟大肠相表里，所以就是我们会用肺经的列缺穴，还有那个大肠经的合谷穴，
然后就是它可以调节呼吸啊，还有预防感冒的效果。对，那茶饮的部分就是党参跟百合。党参的话，它就是有一个益气增强免疫力，然后帮助消化、营养吸收的作用。那百合的话，它有润肺止咳的效果。对，然后另外它又有一个缓解情绪焦躁啊、清心安神的效果。然后它可以修复我们的呼吸道的咽喉啊这些呼吸道的黏膜。所以基本上，然后它们两个又是作用比较平和的，虽然也都是药材，就是让他们一般民众就是不要过度使用，这样基本上比较不会有副作用这样，所以就是蛮适合做一个养肺安神的茶饮，蛮适合现代的都市人这样。是哦，怎么会没感觉？他那个真的没感觉。讲究没有感觉。啊，是啊。对，他完全没有感觉。雷射针灸。对，雷射针灸。对，它是要找穴位，对不对？对啊，它里面有频率可以选择，就是我刚刚是用肺经的频率，然后打学妹的肺经。你肺虚，学妹。学妹会有热热的感觉吗？都不会，就感觉有一个东西压着而已。雷射的话就是看你要输出多少能量，对，然后一般的话，大概20秒钟左右一个穴道。一个穴道才20秒哎。那这样子，像他这样子一个疗程中，大概会要打几个？就是看医师的选择。有保护之后也摇头。反正应该没什么问题吧。骨穴它是大肠经的穴道，它有补肺气的效果。对啊。会一点热刺的感觉都没有。这样不是觉得很没有针灸的感觉吗？对啊。因为有些人怕针灸，他们真的会怕，有没有？那就是它在跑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上面它输出多少焦虑，像刚刚我就是打2.85焦虑，它会跑啊，然后你可以选择频率，频率的话就是雷射这边它就有讲究共振，所以我们有时候会一边打一边把患者的脉搏，对，那有的他不舒服缓解了以后，他的脉象就会变比较平。所以它输出的功率跟时间都是依照把脉结果和病人的身体状况来定的。就是看位置，还有你想要的效果这样子。每秒输出是低于500微瓦，对，所以它虽然是高能量，但是它并不会有产生热啊、灼热或者是疼痛的感觉。那现在这种雷射针灸是要自费还是健保流程？这个现在是自费。是自费的。其实今天讨论的这个患者，他是确诊后，然后就我们临床上发现有一些患者确诊后，他咽喉发炎的状况没有得到缓解，然后可能是跟他自己的情绪啊、饮食习惯、睡眠这些都可能有关系这样子。那就是我是用中药配合雷射针灸。那因为雷射针灸它是用这个红外光，然后去刺激穴道来发挥效果。那同时就是细胞内的粒线体吸收这个雷射能量以后，它会产生一个促进循环啊，然后还有就是激发它的活性，然后还有促进局部的一些消炎啊、消肿的效果。对，那因为我的这个患者，我觉得他除了有虚以外，他本身又有一个中医里面比较是气郁化火的
状况，所以他确诊后又有产生一些心悸啊，然后血压会伴随血压飙高的状况。对，所以我是用雷射针灸去打一些除了肺经的穴道以外，还有打一些比较安神，然后帮助他就是消炎退热的穴位。那临床上除了今天这个患者咳嗽之外，还有什么样的症状？我们也是建议就是可以使用雷射针灸，或是什么样的人我们会建议用雷射针灸？因为雷射针灸它是一个能量医学，那我就是一些比较虚弱怕痛，比如说小朋友、老人家，或是一些像癌症末期，不是就是癌症的患者，或者是你长期比较虚劳的患者。其实都可以用雷射。那基本上，其实因为它对于那个就是自律神经也有就是缓解平复的效果，所以其实一些焦虑的患者也都蛮适合使用雷射针灸。目前我们每家医院院所都不一样。对。然后如果是奇美医院总部的话是看。就是简单或复杂，那它基本上是200起跳一次对，是一个穴位200吗？一次疗程，那这个穴位200，都收300-400。那它可以，比如说传统的针灸跟雷射一起合并使用也可以，也可以。对，因为他们虽然都有效，但是就是作用有点不太一样。针灸还是稍微偏泻一点，疏通这样子。然后雷射它是因为它还有能量，有那个补的效果。中药就是都有经过处理啊。对。那生的那个应该也是有就是润肺的效果，因为百合本来就是有一个比较凉润，然后它又有缓解情绪焦躁那种安神的效果，对，所以就是还蛮适合现代人。就是这2味药都是比较平和，党参有就是帮助消化、促进免疫的作用，对，然后适合就是有可以改善一些虚弱啊、营养不良的情形，艾叶啊，或是夹垫，或是加热的作用就跟这个一样，有一点像，因为艾叶它其实也会散发远红外光，那远红外光它就是有一个止痛然后消炎的效果，对，所以我们很多疼痛患者针灸以后都会再加艾叶，对，它也是有远红外光，那这个也是用远红外光的效果，只是它是雷射。我以为它会自己去寻找隧道。我们会把脉。就是它也可以用来做诊断，我们会把脉看患者脉搏的变化。取穴的部分还是要靠医师啊，然后医师在针对那个点去做雷射这样子。医师还是要自己找。对，自己找。然后有反应的话，脉搏有时候会有变化，会告诉你。那个拇指跟食指并拢，然后取这个隆起的地方，然后按压是会往第2掌骨的地方按压，对，然后做一个深度按压，会有一个酸胀的